生命是我们这颗蓝色星球上最伟大的奇迹。天空、陆地、海洋，生命无处不在。生命的诞生，恐怕是这个宇宙中最神奇的一种戏法。自古以来，有无数的先贤大儒都问过这样的一个问题：我们从哪里来？这也是著名的哲学三问中的一问。你可能会想啊，科学家们不是告诉我们说，人类都是从古猿进化而来的吗？这么想当然没错。那我也可以继续追问啊，古猿又是从哪里来的呢？如果这么不停地往上追问，其实就到了生命起源问题。所以啊，我们从哪里来这个问题问的其实是，生命到底是如何从一个毫无生机的自然界中诞生的呢？哲学家们为此思考争辩了几千年，但是我们可以肯定的是啊，假如我们只有哲学思辨，那么我们得不到正确答案。现代科学诞生以后，科学家就从哲学家的手中接过了这个问题。想要找到正确答案啊，我们必须依靠科学。在这一卷生命演化的壮丽诗篇中，进化论已经能够为我们解释后面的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发生的。但是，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开始的呢？进化论必须面对一个终极谜题，那就是第一个生命到底是怎么诞生的呢？地球在太阳系中刚刚形成的时候，是一个炽热的岩浆球。在那样的炼狱般的环境中，是不可能诞生生命的。后来，彗星以及地球自身的演化，使得地表出现了大量的水，地球也慢慢冷却了下来，终于形成了海洋和坚实的陆地。根据现有的最佳证据，地球上最早的生命出现在距今37.7亿至42.8亿年间，证据就是在加拿大魁北克省发现的微生物化石。那么，这些最古老的生命到底是如何出现的呢？从逻辑上来说，只有两种可能性：一种是从地球的自然环境中自发生成的，另一种是被陨石从宇宙中带到地球上来的。这个宇宙胚种说，其实呢是无助于我们回答这个问题的，因为它只不过是把生命起源问题给推向了外星球，它并没有真正的回答生命到底是怎么诞生的。
所以科学家们最感兴趣的假说还是地球发生说，因为只有这个假说才真正触达了生命起源的本质问题。我们很想知道，在40多亿年前的地球，生命到底是如何诞生的呢？在大约40亿年前的地球，一切都还是混沌初开，毫无生机。但在一个奇迹般的时刻，在地球的某一个角落中，一小团由碳、氮、氧、磷等元素组成的物质突然抽动了一下，于是第一个生命诞生了。刚才的这一切啊，其实呢都是出自我们的想象。科学有一个最重要的特征，就在于它的可重复性。从无生命的物质到有生命的物质，这一切的转变到底是如何发生的呢？要想提出一个令人信服的科学解释，那么我们就必须要在实验室中再现生命创生的伟大时刻。1953年，在芝加哥大学的一间实验室中，有2个人向这个谜题发起了冲锋。其中一个叫米勒，他是一名研究生，还有一个是米勒的导师，诺奖得主尤里。他们将水、甲烷、氨、氢气与一氧化碳这5种物质密封在无菌状态下的玻璃管和烧瓶内，然后将它们连接成一个回路。在这个精巧的装置中，其中一个烧瓶装着半满的水，另一个则含有一对电极。米勒和尤里用这个装置模拟太古时代的地球环境。他们首先将液态水加热，产生水蒸气，然后将另一个烧瓶中的电极通电，产生电火花，这就模拟了闪电。水蒸气在经过电极之后，会在实验装置的底部重新冷凝成水。这些冷凝水中产生了有机物，变成了黄绿色。If God didn't do it this way, he missed a good bet. 其实啊，这里面并没有诞生生命，他们发现的只不过是一些有机化合物，例如氨基酸。氨基酸就是构成蛋白质的零件，而蛋白质呢，又是构成细胞的零件。所以啊，尤里他们合成的只不过是生命的零件的零件。米勒尤里实验的结果一宣布，在当时的公众中呢，就引起了极大的反响。生物学家们也是纷纷的奔走相告，仿佛进化论的壮丽诗篇那缺失的序章终于给找到了。我们从哪里来的这个终极哲学之问也终于告破了。当时的这些新闻报道啊，就让人觉得好像啊，我们只要把一些化学物质放到这个试管中，然后呢，用力的摇一摇，生命啊就会从里面爬出来一样。我呢是非常理解当时人们的这种心情啊，毕竟延续了几千年的哲学三问萦绕在我们的脑海中，我们真的很想知道我们从哪里来这个终极疑问。所以啊，尽管这个实验是如此显而易见的简陋，而且它的结论也明显不能说明生命起源问题，可是呢，人们还是乐于夸大它的作用，假装得到了满意的结论。然而，米勒实验的真相是，我们对原始大气的成分其实一无所知。那5种物质和它们的配比，基本上也就是连蒙带猜的。即便这个猜测是正确的，但它们也仅仅只是合成了一些小分子有机物啊。这离最终诞生生命，那还有10万8千里呢。从小分子有机物到氨基酸，
再从氨基酸到蛋白质，再到核酸的形成、单细胞生命的形成，这每一步都像是一个巨大的鸿沟。要跨越这些鸿沟，我们不知道的事情还有太多太多。如果我们把这样的一个小球想象成是这样的一个氨基酸分子，那么无数个这样的氨基酸分子要自发随机的组成这样的一个蛋白质分子的话，那么就好像这样。如果我们的大自然真的是像这样把蛋白质分子给弄了出来，这就好像有一只猴子在打字机上随机的乱敲，结果出来了一部《西游记》。显然，大自然肯定不是这么干的。像这么复杂的一个蛋白质分子，它不可能是突然出现的，它只能是像生命演化一样，从一个简单的有机小分子逐步演化成了复杂的有机大分子。而这个至关重要的第一个有机小分子，它必须具备一个神奇的功能——自我复制。而每一次自我复制所产生的随机性错误，才是大自然演化的真正奥秘。接下去，科学家们要考虑的一个问题就是：第一个能够自我复制的有机小分子，到底是从地球上的什么地方出现的呢？从逻辑上来说有2个条件是必不可少的。第一，需要有一个能让有机分子自由活动的环境。这样才有可能让小分子聚集成大分子。第二，需要存在一个天然的物理屏障来保证小分子能聚集，但又不容易散开，就好像一个漏斗，进去容易，出来难。那么，地球上是否存在这样的一个天然环境呢？在哪里最有可能出现这样的天然环境呢？我们要在地球上去寻找这样一个可能的地方。上一集我们说到生命想要出现，必须要具备2个条件。第一个条件就是我们要找到一个环境，在这个环境中呢，可以让小分子自由的活动，从而聚集在一起形成大分子结构。也就是说我们要找到一个液态环境。如果是在干燥的陆地上，那么由于重力的原因，只要分子稍微大一点，它们就很容易落到地上，这样一来，它们就很难发生接触，形成更加复杂的大分子结构。第二个条件呢，就是在这个环境中，我们还必须要拥有一个天然的物理屏障，这样一来，才能让大分子稳定地聚集在一起，形成更加复杂的结构。要知道在纯粹的液态环境中，分子呢最终是一定会均匀地扩散在液体中的。这就好像我们把一块方糖扔到这瓶水中，那么糖分子最终一定会均匀地扩散在水中，而不可能反过来，它们重新又聚集成一块方糖。
这个是由热力学第二定律决定的。有些人可能会想啊，这些所谓的物理法则是不是限制了科学家们的想象力？它是一种思维禁锢呢？其实不然啊。如果我们脱离已知的物理法则去思考生命起源问题，那么就好像有一个人，他不懂力学规律，但是呢，他却想要造出火箭一样，他永远只能是空想。在地球上，要满足第一个条件，科学家们首先想到的就是海洋。但问题是，海洋很难满足第二个条件，海洋中的水太多了，分子无法自然聚集起来。这两种条件似乎存在着悖论，很难同时满足。直到1977年，发生了一件奇特的事情，让生物学家们看到了一个过去从未想到过的奇特环境。这件事情啊，就让所有的生物学家们感到激动不已。那这到底是一件什么样的事情呢？1977年，阿尔文号潜艇来到著名的加拉帕戈斯群岛附近的海域，深深地潜入将近2500米深的海底。在这片完全漆黑、压力巨大的海底，科学家们发现数十个丘状体不停地喷着黑色和白色的烟雾，含硫化物的炽热液体从直径约15厘米的烟囱中喷出，温度超过300摄氏度。科学家们形象地把这些喷着烟雾的丘状体统称为海底黑烟囱。令人震惊的是，在这样一个似乎是生命禁区的地方，却发现了生命。2年后的1979年，带着很多生物学家，阿尔文号再次回到这里，对海底黑烟囱做了一次全面的考察。这次考察刷新了人类对生命的认知。在这样的一个极端环境中，却存在着一个完整的生物群落，从细菌到各种蠕虫，再到各种虾兵蟹将，那是应有尽有。其中的很多生物甚至不需要氧气，它们的能量来源是海底火山口的热量以及各种硫化物。他们发现的嗜热细菌能够在350摄氏度的高温海水中存活。这一次发现彻底刷新了人们对生命的旧有认知。海底黑烟囱的发现啊，就激发了一大波科学家的热情。他们最先想要解决的问题就是呢，这些黑烟囱啊，到底是怎么出现的呢？原来，在深深的大洋底部，会存在着地壳板块与板块之间的裂缝，这些裂缝可以直通地底深处的岩浆池，所以当海水渗到这些裂缝中后，就会被加热到几百摄氏度。热的水比冷的水轻，所以这些滚烫的水就会从裂缝中喷涌而出。在这个过程中，来自地底深处的各种化学物质也被带了出来。这样一来，构成生命物质的各种化学原材料就有了。热水遇到了冷水就会被降温，然后那些被带出来的化学物质就会慢慢沉淀下来，在大洋的底部形成厚厚的沉积物。而这些沉积物啊，往往有着非常疏松的结构，它们就像是珊瑚礁，布满了孔洞，也有点像海绵。而这些微小的孔洞呢，就是一些天然的物理屏障，它们会形成一种类似喇叭口一样的结构。这样一来啊，物质就是进去容易，出来难了。于是，生命起源所需要的2个重要条件就都奇迹般的同时具备了。在黑烟囱附近有充足的水，分子可以自由的活动，然后又可以被密密麻麻的孔洞结构困住，使得小分子有机会碰撞聚合成大分子。
大分子进一步聚合成更大的分子，复杂结构就在这样的碰撞聚合中逐渐形成了。实际上，在深深的大洋深处，也并不是完全黑暗的。有一次，美国科学家在5000米深的海底，他们把深潜器的灯光关闭了5分钟，在一片漆黑中，他们在热液口发现了光线。这种光线可能被最早的某一种生物利用了。果然，后来科学家们在黑烟囱附近发现，有一种虾的背上有感光区，它能够感知蓝绿光线。可能你以为要寻找生命起源于海底黑烟囱的证据，那就必须要到深深的大洋底部去。其实你别忘了，地球上的海洋与陆地那一直都是在变迁的。远古时期的海底到了今天，那完全就有可能是陆地了。所以呢，我们完全有可能就在陆地上找到黑烟囱的遗迹。2002年的5月份，北京大学李江海教授的课题小组呢，就是在这里，兴隆县的安子岭发现了距今14.3亿年前保存完整的海底黑烟囱的遗迹。14亿年前，华北地区还是一片汪洋大海，河北兴隆一带正处于大裂谷最深的海底。在海底黑烟囱的附近生成了大量的硫化物矿石，这些从当地700多米深的地下挖出的符合海底黑烟囱特征的矿石，就是最好的证据。兴隆县黑烟囱遗迹被发现以后，吸引了大量的国内外研究者，很快就有很多重要的研究成果陆续发表出来。例如2007年8月的冈瓦纳研究上发表了一篇论文，它的作者是美国圣路易斯大学的地质学家库斯基。他在这些黑烟囱的化石中发现的东西，几乎和今天我们在海床上发现的古生菌和其他包含细菌的结构完全一样，这是黑烟囱假说的有力证据。生命的黑烟囱起源假说是目前科学界接受度最高的一种假说。在全世界任何一个自然科学博物馆讲解员都会给你讲一个生命从海洋爬上陆地的故事，它甚至影响到了我们探索外星生命的方向。如果说这个假说是成立的，那么在木卫二，也就是欧罗巴星，以及土卫二、恩克拉多斯星，它们冰封的大洋底下就完全有可能存在生命。不过，生命诞生于海底黑烟囱的这个理论到目前为止，我们还只能说它是一种假说。因为一个理论决定它能不能成立，最关键的呢，还是要看实验数据的支持。不过，科学家们到目前为止还并不能在实验室中给我们复现生命诞生的这一奇妙过程。其实呢，黑烟囱起源说并不是生命起源的唯一理论。最近这几年，就有一些学者，他们提出了一种完全不同的生命起源理论。那这是怎么一回事呢？咱们留到下集接着说。生命起源的2个不可缺少的条件，
一个是液态环境，另一个是天然的物理屏障。在远古地球上，科学家们已经证实，在海底黑烟囱附近可以同时具备这两个条件。那么，难道除了黑烟囱附近，就没有其他地方也同时具备条件了吗？在黑烟囱假说出来后的很长一段时期，这个假说基本上处于垄断地位，没有与之竞争的假说。直到2015年前后，科学家们又提出了另外一种截然不同的假说。在古老地球的火山附近，有着大量的热泉和间歇泉形成的水池。这类水池干湿交替，不断循环，它的热量可以催化各种化学反应。干旱期可供简单分子聚合成为复杂分子，湿润期则可以让这些聚合物四处流动。在这之后的干旱期，又能把聚合物困于细小的孔隙中，让它们相互作用，甚至在脂肪酸构成的囊泡中进一步浓缩，而脂肪酸囊泡正是细胞膜的原型。简单来说啊，他们认为呢，生命并不是起源于海洋，而是起源于陆地。对于同一种现象，有不同的科学理论做解释，这个呢，在科学发展史上啊，那是太常见了。但是，请大家记住，科学有一个最大的特点，就是看证据。决定一个理论的命运，关键不是看某个权威的支持，或者呢，也并不是看某个意识形态的支持，而是看证据。谁的证据更多更好，那么谁的理论最终就能胜出。那么，支持生命起源于陆地的证据到底有哪些呢？加利福尼亚大学圣克鲁斯分校生物分子工程系的戴维·迪莫是最早提出陆地起源说的科学家之一。为了验证这个想法，迪莫前往了俄罗斯远东地区堪察加半岛上的一座活火山。这个地方热泉和间歇泉密布，人迹罕至，是他们认为最接近地球38亿年前环境的地方。迪莫随身带了一小袋粉末，粉末里面包含着一些常见的化学物质，他们认为这些就是在地球的前生命时代能够找到的原料。迪莫把这些混合物倒入一个翻滚的热泉泉眼，在泉眼边上出现了一圈白沫，这些泡沫中包含着无数气泡，每个气泡都包裹着原始汤中的化合物。如果这些气泡在水池边上干涸掉，它们里面那些挨在一起的物质会结合成聚合物吗？这个阶段有可能为产生第一个生命打下基石吗？迪莫回到自己的实验室，设计了一个模拟实验，来模拟这种陆地热泉的干湿循环的环境。他得到了一种较长的聚合物，而且这种聚合物还被脂类物质封装了起来，形成了大量微小的囊泡。他把它叫做原细胞。尽管这还不是生命，但显然呢，也是通往生命重要的一步了。每一轮干旱都会让囊泡的脂类薄膜破开，让囊泡内外的聚合物和营养物质相混合。一旦重新被水浸润，脂类薄膜又会闭合，把成分不同的聚合物混合物封裹在里面。每一组混合物都代表一场自然实验。原细胞越复杂，生存下来的几率就越大。那些适应性更强的原细胞会存活下来，并把它们的整套聚合物传给下一代，从此攀上进化的阶梯。
这个模型啊，就好像是一台化学计算机，它启动了生命的功能。而这一切的开端呢，则是以聚合物形式随机写就的程序。2015年3月的《自然化学》期刊上，也刊登了一篇支持陆地起源说的论文。英国剑桥大学约翰·萨瑟兰的研究团队发现，只用一些很基础的化学物质加上紫外线的照射，就可以制造出最重要的生命物质——核酸前体。Perhaps the chemistry to make RNA isn't going to be as difficult as people have first thought. Maybe, in fact, the chemistry to make these other materials might be more difficult. 萨瑟兰认为，早期的地球在陆地上的温暖水池中更利于这些反应的发生。更重要的是，他指出，太阳的紫外线是生命形成的关键因素，而它不能到达深海热液喷口。大家可能已经感觉出来了，不论是迪莫还是萨瑟兰的研究，其实都不是生命起源于陆地的直接证据，最多呢也只能说是验证了一些他们的初步想法。但是我们的大自然是不是真的就是这么干成的呢？显然，光有实验室的这些简单实验是远远不够的，我们还需要更多的证据。不过，很快又有新的证据出现了。2位来自澳大利亚的科学家在澳大利亚西北部的一个叫皮尔巴拉的偏远地区，发现了一片古老的沉积岩层，它有34.8亿年的历史，被称为德雷瑟柱。在这层岩石中，有一些橙白相间褶皱的岩石叫硅华，它们是地表火山口间歇泉的产物。他们发现这些石头里存在气泡，是气体陷入粘稠的膜中形成的，而这些膜很可能就是由远古的类似细菌那样的微生物制造的。这些发现表明，那里很可能发生过迪莫在实验室中实现的那种干湿循环。在2017年5月份的《自然通信》杂志上，他们发表了这些证据。他们认为在德雷瑟地区曾经被地热系统所主宰，那一定是密布着热泉。显然，在这些地方就肯定拥有生命起源所需要的那些关键成分以及有组织的结构。来，让我们去探访一下。德雷瑟地区作为生命起源的一个候选地，它最令人兴奋的地方就在于它的多样性。要知道，在生命起源这个科学领域，多样性就是生命的佐料。你别看现在的德雷瑟地区那满是又干又硬的石头，可是别忘了，在30多亿年前的地球，那可不是这样。像这样布满温泉的地热地区它拥有成百上千个小池洼，而每一个小水池中呢，
它们的酸碱值还有它们的水温都是不一样的。在这些地热地区啊，化学成分那也是千差万别，所以呢，这些地方的化学反应那也是极为复杂的，而且啊，每天都在上演着无数轮的干湿循环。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不停交换的水池中的化学成分，还有异常活跃的反应界面，以及这些间歇泉不断的喷溅，导致水中的化合物它们在反复的交换。更何况呢，在这些间歇泉的地底下，还有一个四通八达的缝隙网络。如果我们做一个简单的计算，就会发现假如有100个这样子的温泉，那么每年都会产生至少数百万种不同的化学成分。我们要知道到目前为止呢，生命起源的陆地热泉说和深海黑烟囱说，它们都还只是一种科学假说，它们都还缺乏充分的证据。科学呢有一个最重大的特征，那就是它们都可以自我完善和自我纠错。任何一种假说你只要有了初步的证据，还有自洽的逻辑，那么都可以登上历史的舞台。那么科学又是如何自我纠错的呢？靠的就是同行评价和证据为王这2种精神。所有的证据都需要在同行独立研究的情况下能够复现才行。对于深海黑烟囱说和陆地热泉说，现在我们要判断它们谁对谁错，显然呢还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生命起源就好像是一张由很多个图案拼成的很大的拼图，每一块图案该放在什么地方，我们现在并不知道，还有太多的世界未解之谜等待着我们去解答。其中最关键的一个问题就是第一个能够自我复制的分子，它到底是怎么出现的呢？不过令人欣慰的是，科学正在帮助我们找到通往答案的道路。我相信总有一天我们能够自信地回答这些问题。